我们都知道佛教呢有很多的法会，譬如说水忏、梁皇忏、水陆法会，或是水陆空法会、地藏法会等等。那么这么多的法会，它们之间各有什么样的不同，又各有什么样的意义呢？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这都是我们中国人呢，中国的佛教徒编出来的一样一样的法会。所以有的是根据经典编的，有的是根据咒语编的。编得出来做什么呢？是适应我们中国人的需求而来做一些法会。本来法会的意思是弘扬佛法的聚会，是修行佛法的聚会，说法的、听法的聚会。那现在中国人呢，中国的佛教徒说法的人不多，那只有这个编一些就仪式、仪轨，照着去做呢，就变成法会。那在印度有没有这些法会呢？在佛的时候所谓法会，一定是弘扬佛法的说法的会。比如说《华严经》呢，是一共有9会，9个大会之中完成了一部《华严经》，说完了一部《华严经》。还有呢，释迦牟尼佛一生之中有300余会，这个300多次的，就是说法的大会。如果说仅仅是1个人、2个人为对象说法，这不叫法会，不是大型的弘法大会，叫做法会。所以原来的法会的意思是一定是说法的时候聚集了很多的人为对象。那到了晚期的佛教呢，我刚才讲过了，说法的人少了，那只有用仪式来这个通过仪式而得到一些佛法的观念，修行佛法的一些动作、一些行为。本来呢，像各种各样的法会都是结合着，又是唱，又是念，又是拜，又是跪，又是观想，又持咒，也有诵经，也有唱佛号，也有唱经文。这个是综合性的一种修行的道场，所以这叫做法会。那我们现在讲说弥陀有弥陀法会，就是专门这个修净土法门修弥陀法门。如果药师经根据药师法会，就是变成了大家是根据药师经来修法会。那么梁皇忏的法会就是拜梁皇忏嘛，那就是叫做法会。另外这个水陆法会就是打水陆嘛，水陆仪轨，根据水陆的仪轨，仪轨什么意思仪轨就是它是编的一套这个仪式里边呢，有诵的，有拜的，有唱的，有观想的，这种种的这种仪式结合起来，这叫做法会。那地藏菩萨诞辰的时候，我们念地藏经，拜地藏忏，这叫地藏法会。那么如果说是观世音菩萨诞辰的，我们念观音经，拜观音忏，唱观音菩萨名号，这个叫做观音法会。所以种种的，根据经典，根据菩萨名号，根据符号，根据佛的法门、菩萨的法门，那就变成了不同的特定的这种修行的聚会。
叫做法会。因为在一般的信众、一般的寺院，能够讲经的、能够指导人修行的人很少，但是呢，一起拜忏、一起唱诵比较容易。你只要一个人带头，会唱、会念，几个人呢会打法器，那就其他的人就跟着唱、跟着念，这就是法会。那么在过去呢，所以做法会的时候啊，我们的信众啊，这是站来看的，站来上香、拜佛、供养、布施，自己是不会的，对这个仪轨的照着去做是不会的。那么在近年以来，在我们台湾来讲啊，我们农禅寺开始啊，就是呢，凡是做法会，信众来的时候，一定是请他们大家一起跟着来做的。比如说放堰口本来只要5个人、6个人，他们一堂法事，他们自己出家人在做的。可是，在我们农禅寺文化馆呢，我们在放堰口的时候啊，每一位信众手上给他一本堰口的仪轨，上边法师们在唱、在诵、在念，下边的人也在可以跟着。另外，我们的30心念的法会，也是净土法门的法会了。我们呢，本来是只有出家的法师5个人、7个人呢，就可以念，就可以唱。其他的居士们，这是来烧烧香、拜拜、供养，就好了。但是到我们的农禅寺呢，每一个人都参加的，每一个人手上有一本30心念的仪轨，跟法师们完全一样的参与啊、唱啊、诵。因此呢，我们现在的法会是集体的共修的一种法会。像这种就是不同性质的法会呢，其实同一个目的，就是在修学佛法，同时也兼顾着是弘扬佛法。很多人不懂佛法，但是参加法会以后啊，觉得蛮好哎。那虽然佛法不懂，可是呢，已经参与佛法的修行啊，也得到一些利益，这也很好。阿弥陀佛。